新鲜蔬果穿烫加海盐，无过度调味却能呈现一盘红绿黄的丰富食感。是用豆皮嘛？是，所以豆皮跟豆腐跟黄豆又是不一样的呈现。所以基本上每一道的主菜都是有一些不同的鉴别度。连营养师也食指大动，负责的主厨曾经是素食店老板。 鹰眼真的是很奇妙，他这间餐厅的时候本来是想要说引导一些吃荤的人也可以进来吃素，素食慈济的曾师姐就是变成我们的常客。这个大厨呢，平常的他的料理呢就是很健康，而且很少有加工品。连续两年的疫情，坚持健康料理方式的素食店被迫歇业。疫情真的是。 让我们出货手不及。就在夫妻两将厨具全打包回家时，慈济志工找上门，邀请两人为屏东的挑战健康21计划掌厨。哦，很漂亮的穿盒。因为它量有调了适当的，所以感觉身体上很比较轻松。哦，正好又是你们做的，我又爱吃，还有喜欢。谢谢师姐，还记得我们。疫情造成店面歇业，但也开启两人另一扇窗。 在厨艺之外，学得更多营养知识。大家一起共成善缘，对我们来讲是一种不一样的学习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屏东综合报道。